后剩一点点，每天进步一点点。美国初创公司的无叶片 VTOL 最高可达 0.8 马赫，预测的数字使其比商业航空公司更快，是轻转旋翼机设计的2倍。这 Topra 是一家总部位于西雅图的 Aerial 移动公司，其创新的无叶片垂直起降 VTOL 飞机概念已证明能够在测试期间达到 0.8 马赫614英里每小时的速度，这个数字使它比波音梦想飞机更快，是轻转旋翼设计的2倍。该公司在完成美国空军授予的第4份小型企业创新研究 SBIR 合同后报告了这些数据。据该公司称，其专有的流体推进系统 FPS 使飞机能够垂直起飞和着陆，同时在向前飞行配置中加速到喷气速度，高速垂直起降。HALO 与 VTOL 遗留系统相比，该技术具有几个基本优势，在消除旋翼或螺旋桨的同时发出更低的无调性噪音和良性排气温度。一份新闻稿说，这 Topra 与 Scaled Composites 合作进行高升力系统和测试物品的设计，以及高速垂直起降飞机的概念设计，一种利用流体动力学的技术。旋转叶片的缺失被使用流体动力学的设备所取代，这些设备利用少量流动的空气推动大量的外部空气并产生推力。由于气体发生器重量轻，并且是加压流体的有效来源，因此在早期的设计中使用气体发生器来压缩该过程的空气。据该公司称，该系统结合了燃气或电动涡轮机和流体推力增强装置，可以在我们的机身中分配推力，它可以实现各种几何形状，可以嵌入机身，没有螺旋桨或旋转部件。该系统用于飞行的所有阶段。对于公司而言，目前的概念针对 SBIR合同进行了测试，采用从外部采购的高效电动压缩机，这在当时尚属首次。该公司早些时候曾提到需要电池技术的进步，以使其设计中使用的电动压缩机至少达到 1500 WHKG， 预计在2023年进行设计验证。该公司报告了多项第一，包括使用电动空气压缩机为 FPS 推进器喷射器供电的 SBIR 项目测试，高升力机翼系统的优化，以及升力系数超过 8.0 高达 40%的演示比螺旋桨吹制的机翼效果更好。一个单独的正在进行的 STTR 第2阶段计划将在2023年上半年验证其设计，为该概念预测的最大速度是轻转旋翼机的2倍多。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